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要做一个好孩子奖牌。我们先来打开手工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好孩子啊？我们先来认识这三个字哦。这里有个贴纸，这个贴纸上面是“好孩子”。老师觉得你们每一个人都是特别乖、特别听话的好孩子哦。等我们做好这个奖牌，大家把它挂在胸前吧，因为你就是最乖、最乖的好孩子哦。好，那我们先来拿出蓝色的这个大大的这一张，然后拿出黄色的这个圆圆的圆形，我们把圆形打开，然后粘在上面，很容易，对不对呢？然后呢，接着我们把我们的这个贴纸拿下来，放在好孩子奖牌的最中间。小朋友，你就是一个好孩子哦。再之后呢，我们用一些贴纸来装饰我们的奖牌，我们装饰一些星星在上面，放一个星星在最上面，哇，好漂亮啊！然后呢，还有其他的星星。好，还有其他的星星。我们把星星放在很漂亮的位置。好，小朋友们，老师贴好这些星星哦。那老师在这里呢，留了一个空余的位置，因为呢，我们这里要有一个赞，看。很棒的手势在这里，我们要贴在这个上面，因为小朋友，你们都是很棒很棒的好孩子哦。然后这里呢，还有一些手指，我们可以贴在上面。大家看，一共有几根手指啊？一共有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我们一只手五根手指，对不对？这里呢，就是在这里贴上，就变得非常的好看哦。我们哇，这是一个哇，向你竖起了大拇指，对不对呢？然后呢，我们最后再用一根这个漂亮的丝绸带子穿进这个洞洞里。之后呢，我们再请爸爸妈妈帮我们打一个结，好不好啊 ？Yes， 做好了，小朋友快看。这个就是好孩子的奖牌，我们把它挂在脖子上，挂在胸前吧，拜拜。